首先，我们请蒋业辉议员开始执行，时间四十分钟。潘县长，是五星级的县长，安居乐业骗人，是我把剥夺屏东的土地，哈哈哈！我屏东我贫穷，我屏东我污染，污染严重，没有人力解决，五星级都是钱造成的。所以你成为五星级，花个600万、500万来办个活动，哈，所以人很多，哈，所以列为五星级。我说了算，所以我猜了太平里124户，林荫里179户，西市场258个人的摊位，哈。然后呢，你说以人为本，你把脚踩在以人为本，把以人为本踩在脚下，哈。然后呢，把这个弱势者呢踩在脚下，欺负弱势，让弱势无家可归。这一张是我画的，我在龙泉募款的时候灵感来，在那边那时候还下雨，我在那边画的。好，来下一张，来高铁南延要跨过高屏溪，其实是非常的有困难的，在技术上，还有在环评上也要延役。如果到你核准的时候，2年半，我看这个环评还是不会过的，所以你也不用辞职谢罪。来下一张，来高捷到屏东什么时候要开工？会征收哪个地方的土地？来下一张，来潘县长，你后期你现在没有连任的压力，你速度之快，把将所有的土地收回变更，让弱势者无家可归。仁爱国小自由班，你4班把它裁并为2班，是成本的考量，你一切都以钱。钱在这里都是以钱来做盘算，来残害百姓，伤害基础教育。钱让你呢成为五星级的县长，因为呢放个烟火就好几亿，都钱造成的啦。来下一张，林洛运动公园其实应该规划为国际体育比赛之地，因为那边是狼儿岗，选手要下车比较方便，结果你却把它变更为健康产业，将这个土地呢卖给私有财团。我想问你，你周三你一坪你要卖多少钱？然后这个土地呢，这个所有的权是归属谁？其实林云里那个19讲土地变更要变成为国际的体育产业，你赶走那些弱势百姓，人家在日据时代就住在那里了。来下一张，你现在你有权利，空间就是权利，你用怪手推倒所有的地方。来下一张，好，你知道吗？你这样子把那些当地的人破迁，这个不是一个盒子搬到一个盒子，这是每一个人在那边遮风避雨的地方，是一个熟悉的地方，是让人往前进的一个地方，结果你都把它打散了，这些人就提早死亡，然后屏东的人口就提早下降减少。来下一张，好，这个也是，这个都关于心理的部分，那你把它变迁了，他们心理上的适应，结果只有吃什么？吃药物控制他们内在的不平衡的部分。来下一张，那你看啊，你把那个大武营变成815医院，林洛那边变成以后义大的，结果你知道现在地价那边都上涨了，结果造成了富者越富，贫者越贫，那你赶走了一些老人，结果呢让这些人提早结束他的生命，你这样子如何制造一个城市上的快乐？来下一张，好，然后建国自助餐，捐地出钱出力，结果周春选校长把他给这个那个纪念碑给他给抹掉了，就当初是屏东县政府、屏东市公所，还有所有的，最主要是屏东县政府把他的地给变更了，变更为屏东高工，把它划入了。所以呢，屏东县长你不要推了，那是前朝的事情。来下一张，你竟然把它划入为今年有通盘检讨，你竟然通盘检讨是用公共的通盘检讨说，哎，屏东有需要，所以呢不还地给这个建国自助餐。事实上，通盘检讨是可以讨论私有地的。来下一张，民进党自认为最民主、最顾人民主权的国家和地方政府，从38年就生活在这里的。
然后呢你都听不见，好，太平里124户没地方住。来，你看在大法官释宪的763被征收的土地，应该定期的通知的，来先生。然后呢，在这个土地法的第九条跟219条，这个私有地被征收的时候20年没有实施的话，这个就要还给地主的，所以明显你们是违法违宪的，来先生。好，那林洛公园呢，他本来呢是要做运动的，结果 你在那边为了这个义大，好， 你为了把他们量身打造，好快哦，速度之快，变更为健康产业。然后呢，东港有安泰有辅音，潮州什么都没有，屏东你挤压到区域医院，我跟你讲最快倒可能是会是那些私立的医院，来下一张。好，那124户在这个依据区域计划法的第15(1)条，还有呢第26条，这个可以依据人民的建议把它变更为一个住宅用地的，那你们可以为财团努力不懈，是否可以为这个百姓也努力呢？来下一张。好，那民进党呢自豪重视人权跟百姓，屏东人生活一辈子的地却让你们做聚宝盆在使用，你要破迁，凌云里179户，来下一张。你要把它变更为运动休闲园区，来下一张。好，然后6月10号，凌云里那边你要请人来查估了，来下一张。好，那你看你要收回土地16甲，来下一张。哦，那你要破迁179户453人，收回土地19甲。好，那你知道吗，在日据时代的时候他们是被日本无偿征收的，这竟然是这样，你们现在在民主的时代你应该还地于民，要不然蔡总统讲的这个落实转型正义是什么？其实你们应该让他375减租，跟着有其田，住着有其屋，来下一张。好，那这个监察院呢有讲到这个土地被征收25年内没有开发的话，就不必要的部分就应该尽速解编，来下一张。好，这个都是监察院的，所以呢宪法第十五条呢保障人民的生存权跟财产权，都市计划法不能高于宪法的，好，何况这30-40年都没动了，应该还地于民，来下一张。好，那这个日据时代呢就已经住在这里从38年到现在，也是一个文化资产的一部分，现在人口一直下滑，不满20万，为什么不开放土地给当地的居民合法使用呢？来下一张。那民进党从街头抗议起家，现在执政了反而听不见人民的声音，来西市场你破迁了258家，然后呢他建坪是3300坪，然后呢你呢要把它给拆了，来，这个昨天建设课他有讲到恒春的公有市场也是因为耐震力不足，结果你们跟中央花申请将近500亿要整修，但是因为恒春的土地公有地不值钱，这个西市场的土地太值钱了，所以呢你把它以地耐震力不足治安死角，就像个林洛公园这样，每次都说因为治安死角所以要变更，所以呢你也是因为这个原因要不要给他们拆了，来下一张。这个是年轻人就穿越在西市场，来下一张。好，那你们跟拿了人民的纳税钱花了几亿，花了几百万，结果台湾一线呢结果还是回到原点，好，人口还是不断的下滑，失业率今天的报纸有讲全屏东县大专失业率最高的是屏东，好，来下一张。好，那你看我希望县政府呢能够让他们续约，让他们继续在那维持生计保持原状，来下一张。那市公所人家本来那边不会漏水，结果你们花了市公所花了2000万，不知道那怎么办核销的，结果有漏水的现象，来下一张。来，市公所其实是可以这个广告可以对外招租的，可以增加一些收入，来下一张。好，那希望呢这个地下室呢能够成为一个3个里的活动中心的，然后可以假日办个调到市场，可以活化这个西市场，来下一张。那我不知道县政府什么时候把市公所的那个管辖权收回去，来下一张。
那我不知道这个屏东新市场的拆除费跟补偿费的经费是从哪里了，因为你们没有提计划到议会了，也没有跟中央申请经费，结果他们说一个摊位要补助100倍，比如说一个摊位是1000块的话，哦，才补助个10万，事实上他们最高一个摊位才 租金也差不过1000块，那你要叫他们去哪里？有的人只有200块才补助个2万，来谢章，好，那我们到。我们到屏东县政府抗议的时候，不到十几分钟，哦，我就被举牌。我不知道是不是县长的意思啊，因为呢之前都没有过这个现象。来下一张，我们到总统府行政院教育部，我们上个礼拜三到教育部，在他的门口抗议了40分钟，也没有人举牌。来下一张，哦，那林乐公园，哦，这既然是是运动公园，我希望呢你就把它规划为运动国际比赛用事。来下一张，好，那太平里，哦，这个已经讲过了。来下一张，好，下一张，好，那太平里，哦，既然林乐公园可以变为一个产业园区，县政府可以为财团努力不懈，太平里124户公益公园用定地，建国自助餐凌云里179户可不可以变为社会住宅用地？我希望潘孟安县长，你不要跟这一张一模一样，我希望你能够有改变。好，来下一张。好，那县长没有尝过被破迁、苦楚、颠沛流离的滋味，我希望你具有高度的同理心。好，然后呢，放领土地给底层百姓，让他们能够有生存权跟那个安置的那个适当的位置，希望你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因为那把刀在你的手上。来下一张，来这个，希望你呢在今年呢能够让它通，如果不通，我希望县长你辞职谢罪下台。这个在屏东县已经搞了快5年了，你这个都没办法，更何况那个高铁南延那个技术性更难的，你要为他辞职谢罪，那你为什么不为这个辞职谢罪呢？如果今年年底如果你没有让他通的话，我希望你能够辞职谢罪。来下一张，来财行一样还是很臭。来下一张，好，来下一张，来县政府斥资1500万补助这个玄逸慈宏历程3家化制厂添购除臭设施改善臭味，结果呢没有。县政府应该主动呢在厂商设定那个定时监视器，并设立检测机制，好，哦，标准，好，哦，然后呢去比照一下它是不是有在补助了。因为听说他们如果开一个店要电费要2-3万。所以呢他们只是你们来查的时候他们才开，没有查的时候没有开，所以呢你们可不可以设立一个独立电表去核对一下他们补助的钱有没有实际在运作，还是钱又放在私人口袋。来下一张，来250克的以下的呢是不是可以在校园跟公园的那个建筑物那边飞行，这样子啊，来学校，好，跟亲子活动才有飞行的空间。来下一张，来，那学要认定校园公园有一定的高度呢？其实他们才五六层高而已，最小型的定义飞行重量也才不过45公克。来下一张，好，哦，那这个飞无人机的注册呢，可不可以简化？就是说一人一机一码，因为有些人可能有数百个这个无人机，你不能够一机，哦，就注册，你就以一个人为单位。来下一张。好，那这个无人机有无限的功能。来下一张，好，那平南机场呢既然已经没有起降的那个记录，是不是开放给无人机作为一个活动场所？来下一张，好，来下一张，好，那下一张，好，那你们呢县政府可以在这个高屏溪那边放烟火，这个做那个国际的风筝节，事实上那个都有高度的限制，照道理是不准也在那边办的。那既然你们可以办，那你们可以争取一下，为无人机也可以在那边办活动。来下一张，好，下一张，哦，来，那恒春机场呢？恒春的地方呢，是不是把它采为正面表列？因为它所有都是红色，几乎啦，所以你采负面表列，没路用了，他们也没有办法飞啦。如果采正面表列，
列出来哪个地方可以让他们飞，那是不是很开放？然后是不是红色的部分就让他们申请这样子？来下一张。好，那个这个火车站的公有地跟私有地呢，它你们第二次变更要变为商业区，那我希望你们把它变更为公园绿地地，让民众呢能够运动，不要土地财团。来下一张。好，来下一张。好，那下一张。那这个富九之前去年我有问到这个富九，那我不知道这个富九的部分，我请县长能够再说多说明一下，根据哪一个法条？来下一张。好，那既然第二个阶段的都市变更要变更为商业用地呢，那你们既然把它取消，是不是第一阶段的计划是把它变更为原计划，然后还地于民？来下一张。好，那 OK， 下一张。好，那我希望政府呢，居民不愿意拿自己的土地哈，被政府拿去变更，然后牺牲当别人赚钱的垫脚石。来下一张。好，那好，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哦，来上一张。这个你们公有路开了，结果我每天去打卡，其实车流量没有那么大的，你们说估计有3.1万人，这个不知道怎么估算的。来下一张。那你说高铁难延，那么困难的技术，你说你要迟迟谢罪，这个你为什么不迟迟谢罪？这个你也可以克服啊，这边是其实是通能量最大的，结果你不愿意让他在那边塞车。来下一张。那这个呢，我不知道这个火车站的南门的前有那个香蕉叫3米，那为什么到现在都还没开，结果车子都塞在这里。来下一张。来14大学，其实是大学校大者很大，小者很小，学校无法平均发展。来下一张。好，那这个中弱势的小孩，这个没有得到好的教育呢，他成为浪子后作奸犯科呢，到最后去监狱终老。下一张。小校停办，消灭当地的文化，建议老幼共学，恢复学区制，活化小校，因为你们要并校嘛。来下一张。好，那这个是新品，我不知道，因为你们说去年不给路权了，他今年为什么还给路权？然后现在已经在买管了，而且管子在那换了快2年了，结果都生锈，你还让他这边买？好，下一张。所以呢，居民呢，恐惧也就是在这边。来下一张。好，这个人家本来没有围起来的，来下一张，结果你们把它练起来了。这个是违反这个身心障碍，下一张，违反身心障碍保障法的第57条的公共建筑及活动场所。哦，那我听说是县长决定要把它围起来的，我不知道，待会县长你自己要澄清一下。来下一张。好，那这个水呢，上次淹水，然后是不是万年公园施工不到，造成学校附近的淹水啊？下一张。下一张。来，我这个我请问一下县长，我跟你讲，我的分不够，我一个题只能给你2分钟。好，现在请说吧。请县长答复。谢谢大会主席潘议员。观众听，麻烦较大声。谢谢潘议员啊，潘主席，然后谢谢蒋议员哈。你要问那么多的问题，到底是要先回答哪一题？先回答这个问题。好，那个我想高铁南延到屏东，基本上环技术面不是问题。OK 啊，那我知道了哈。下一张。跨越高屏溪技术不是问题。高捷什么时候开始动工？高捷目前才完成初步的路线定调，还送到交通部尚未定案，所以什么时候动工，我目前没办法。对，你看高铁都还没有，连那个模型都还没有啊，你都要改线，那个迟迟限制，这个要不要迟迟限制？这个什么时候可以完成呢？议员，你可能对代志了解，可能爱清楚点。好，我知啊，我知啊，分享你都唔知。来，你有下一张，下一张。来，我问你，仁爱国小4班变成2班，是真的啊？这真的这回事情吗？议员，你敢知啊？这个资源班是伫特教班内底。我知，我知，你免讲啊，我知啦，分享好，你拢记得考量就对啦，我知啦。你知特教班，他是特教老师应聘进来。平常的资优班是常态分班。来，我问你一下，林洛公园这个为什么不把它作为一个国际比赛用地呢？为什么要收那个林云里的呢？林洛
本身林落竹田的人都很少去那里的，很少去。对，那你为什么这边也以后变成国际比赛用日，一年才一次，也会很少人去？以后你会变成说治安的问题，然后呢你要把它收回，然后又卖给财团，会是这样？好，我知道了啦，你不用讲了，下一张。啊，你什么东西都知道，啊，你还要问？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好，来问问你耶，这是县政府哈，五分的啦，哈，来下一张，这个有没有办法把它纳入通盘检讨？议员，这个部分为三十几年前，为民国四十，我知道你也讲的是前朝的问题，跟你没有关系，对不对？前朝，你们要搞清楚。我看那个碑文，你们po在网络上，那是那个原地主。但什么地？我知啦，我知啦，我是讲你有办法把它纳入通盘检讨的没啦？纳入通盘检讨要都市计划提出来啊，要通盘检讨已经检讨过一次嘛，没有过，然后没有过送到内政部，内政部没过嘛。啊，你这个物件爱了解地主提出来。我问你，伊若交行政书院会赢未？我咧想讲应该是袂赢，因为吼，恁是政治一条龙的啦。不，议员，这个法院已经判决。判决一百三年两三年的判决、啊、法院不依哦依的依法条来判的，他们不会不把不晒啦，有可能无啦？不这已经上过啊，都市计划通盘检讨上过啊，内政部不要，不是我们不要。你不愿意吼，赵总的对啊，不阿姨的西边做瓦贝伊啦，来先讲啦，来我问你，太平里。哦，你讲哈，我讲，因为你建风雨球场，好、哦，所以你不拆，不会拆到太平里。来，我问你，那为什么动作频频呢？为什么还要去调查呢？要叫请人去查孤呢？会不会拆啊？来下一张啊，再下一张，来依据那个土地法啦，第九条跟219条啦，私有土地呀、啊，哦，被征收，他们也是有被征收的啦。哦、那也五年的通盘检讨，你们也没有通知原地主啦？议员会不会拆呀、啊？议员，这是民国44年就公布的。你不要给我解释那么多，这个我知道。我问一下，那你知道你的装作不知道？未来你会不会拆太平里呢？在你两年内呢，会不会啊？不能危言耸听，知道要装不知道，然后用不同的理由，而且用不对的法条来解释。你不用讲那么多，我问你一下，会不会拆太平里？在你两年任内，会不会解决太平里的事情？会不会啦？今年没有那个计划，民国44年公告的公园。你今年没有计划，明年会不会呢？77年土地完成征收到现在就是这样。那你说这几十年来的，我问你一下，你会不会拆太平里呢？要不然你动作那么频频的，叫人家去做查孤的动作呢？啊，你没有查，谁知道谁住在上面？你知道这是经过多少？你有意识要那个嘛？要解决太平里嘛？对不对？阿良，我知影了。你讲哦，但是我阿你讲哦，你讲地下停车场在体育馆那边，哈，你说你不会拆，风雨球场没有建蔽力的问题，所以不会拆太平里哦。我有跟你录起来哦，你老拆太平里也是。你听错了，你都爱辞职谢罪啦！你根本是跌锅倒菜刀。你说盖那个风雨球场是那个建蔽力的问题，根本没有建蔽力的问题，这是两回事。议员，我要再度重申，这是两回事，请你不要跌锅倒菜刀。操作为什么？请你不要跌锅倒菜刀，两件事不要混为一谈，这第一个。然后林若英，你说大顺医院几十年在折在那里都已经倒掉了，那你说到潮州，我跟你讲，为什么你不让它活起来呢？李完，我跟你讲，要医院要不要它？以后倒的，你两个大医院过来倒的会是国人跟那保健，我跟你讲。李完，要不要到医院？要不要到潮州？不是我能决定的。我跟你们解释啊，我都不是我能决定的，你不能这样硬凹，而且呢，这个有。我跟你讲，你可以为财团努力不懈，为什么不为百姓努力不懈呢？我会为百姓。你那么快，你那个区域，那个用区域计划，也不是用区域计划。我会为百姓努力不懈。但议员不到三年的时间，议员，请你两年多你就给他变更，结果呢，百姓住在那边，你现在给他调查，要给他查孤，你看你真的是，你真的是，院长几乎弱势无
张，我用用我拢吼。我迄落你啊，结束的时候，我来扫你啦。哦，做不了条我的啦。来，下一张。李文。来，民进党哈，自认为哈重视人权跟百姓，一辈子呢就把地呢当作巨炮捧在使用，来破圈。议员，你的错误完，你的数字完全错误。第一个，屏东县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一件都更，只有台北尚未完成台北，没有都更，所以你都用都更之名，好像糊弄大家，大家以为是都更。屏东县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一件都更，工作也没有在进行，除了台铁的。人家已经切割了以外，就在那里，根本在回，而且我们也去查了资料，那个是在日据时代的时候，民地被无偿征收，照道理，经里面没有使用地，你的数字也是错误的。你知不知道蔡英文的转型正义啊？我跟你讲，你们哈、哦、可能又会变成那个大埔张耀煌的第二世界，就像屏东高工这样。7月1号他们要来采访了，外公。有人会吊死你个体育馆了，我甲你讲，遮嘛是同款。你若甲收转去，你看你要对还地于民375减，耕者有其田，住者有其屋。哎、欸，你跟我解释去屌，给我们三解释。军方106年交给我们的资料，就是里面40户，然后呢没有375减租，没有租约。72年以后，我跟你讲啦，因为哈，因为国防部伊唔知，国防部伊唔知，我来讲，阮家拢有资料诶，阮家拢有资料，来先生。哦，阮家拢有资料诶，哈，你嘛免讲，来内政部啊，监察院哈，这个伊讲哈，最长了25年内哈，这个要完成，结果呢，啊、哦，没有开发就应该解编，哈、哦，这是监察院讲诶，来先生。好，你看长达40年未取得呢，这个呢，内政部跟各级机关政府都有严重的失职。来下一张，啊、哦，让38年的里遐，黑马是一个文化记忆、文化资产的一部分。现在人口不满，现在人口落后啊，人口流失。来，我问你，迄个你有看到新闻无？迄个屏东大专毕业。失业率是全国、哦、第一名，来，你给我解释，为什么你是五星级的县长、哦、办了活动那么的成功，为什么还人口下滑呢？哦、失业率那么高呢？来，你给我讲一下。两分钟。那个陈议员，你要管定好啊，阿伯说明大家知影啦。你别讲啊，你别占用我的时间啦，快点啦。你哩讲拢拢，你大家拢知影，大家拢知影啊，啊，你怎么肯定的？不啦，爸爸，没关系啦。我想吼。你嘛听嘞，你嘛爱听嘞，来，你讲紧嘞。我并没有坐下啊，议员。对啦，你站着讲，我也站着讲啊。不要给我插话，你要浪费我。我并没有坐下哈。来，我问你。你不要那么激动，你不要那么激动哈。我一个重听，你要看短信来来。第一了，我为什么大专的就业失业率这么高呢？你给我讲一下。我想大专失业率那么高，也可以看到数字，是我们施政的警惕。大声来，我重听啦。不，我唔免较大声，我音量就是安尼。好、哦，然后啊，这个我们要请议会的那个可以大声一点哈、哦，不是我要多大声。那个因为这个部分呢，整个职业这个我们看那个报道里面是整个一直在逐年降低。代表我们招商引资就迎合这种所谓高学历，但是呢，因为他目前在屏东类似这样的就业机会比较少，所以呢，目前我们引进工商之后，那大概不这个部分呢是有逐渐下滑，就是他这个高学历的失业率的部分，这个目前有一些，比如说在啊、研究所或在待业中的。这个部分呢，都视为尚未就业。来，我知啊，你们解释啊，一共超过来，我问你啊，来，好，下一张，来，既然哈、哦、失业率那么高，那你为什么要拆太平里、凌云里呢？来，过来几家那个200这个西市场来，民进党从街头抗议起家，现在执政了，反而听不见人民的声音，破拆西市场258家的商家无处去，来，下一张，来，这个来下一张。下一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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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好，我问你，为什么？来，你会使为恒春的公用市场来
申请500万来解决这个耐震力不足，为什么你不为西市场、中央市场？中央市场也有两家哦，两个场地，两个场地耐震力不足。听讲中央市场你也是要拆，但是我该怀疑的是，讲西市场拆除的补偿会的经费从哪边来？我可以讲了吗？可以，你讲。第一个，你讲的是数字是错误的。内政补强西市场也有，包括访寮水底寮的市场，访寮中央市场嘛，有啦，屏东市的中央市场没有错嘛。啊，你不能只有讲一个，然后恒春市场他们还看你，他们还看，为什么他贼了内政力不足？你为什么为恒春的人争取？为什么不要为屏东市的人争取？议员，他们公所提案之后，我们认为，然后他们有耐震详评评估计。土地结构技师，他们那阵奖品认为可以补强结构，所以这些中央市场也好，北市寮市场，包括恒春市场都可以再做。然后另外这个西市场，是因为它的结构比较危险，没有办法在内政补强，所以钱呢，啊，比如这个收回去之后，我们进行去拆。为什么啊？你拆除西市场免钱？啊！你补偿费又免钱，你这钱会得来？啊，绝对！啊，目前都还没拆除，现在调查里面是谁在使用，连调查都还没开始。如果呢？无、啊、啦，我来讲，恁管建户哦，我太了解啦。啊，开会了，行政程序就走出去呢。啊，若像迄个21亿的迄个地下停车场哈，吼、哦，已经要动工啊啦，吼，啊，甲叫阮来开会啦，啊，给背书啦。因为你太，我对您太了解，您啷个无事先？议员，公部门，公部门每一毛钱都要是经过民意机关的监督、哎，也要经过财主单位的审计。讲、起来，这个太平里、凌云里，吼、哦，啊，到西市场，表示袂拆得掉，因为恁拢爱袂上计划嘛，无计划嘛，吼、哦，但是要上计划，我咧想讲，头我哥你哥，我要两年外年嘛。我可能这个不在你任内不会拆吧？如果在你任内拆了，你要不要辞职谢罪？我不会回答你这个问题。我知啊，你死了啦！你不敢回答。那是你认知认为的。我是刚刚讲哦，心目中我希望你哈、哦，你救这些人，心目中这种老弱认为老弱妇孺，一个人心目中如果认为你的未来是怎么样，你就是怎么样。如果一个心目中认为屏东是不好的，别人是不好的，你永远都在那样打转，这是我的感觉。我想，议员，我尊重你的质询，也尊重你的监督权，但数字上要引用正确法条，也要应该有所依据，而不是用这割稻菜刀，这个混淆视听。这个区域计划法十五之一条，哈，这个是可以经透过通盘检讨的。哦、可以参考人民的建议做必要的变更、哦、像太平里啦、哦、这个凌云里啊，建国自助餐都可以把它变更为住宅用地、哦、啊，那你既然可以把林洛公园变成产业用地，为什么不为它努力呢？来，你搞回到这个。第一个很简单，这些你刚讲的公园预定地，民国44年就公布了，它是都市计划内，林洛运动公园是都市计划外。我们用产业园区来新办事业计划，经过经济部、经过卫福部、经过内政部核定。我知啦，这程序我拢知啦。啊你这个拢知，你讲无？你拢知？你拢知？你拢讲唔对？啊你拢知？啊拢用唔对？来你讲。你为什么要把它变成那个健康产业？不，运动产业？下面。我们有运动产业的需要，我们有医疗的需要。这就是执政的一个破坏。下一张，啊，妹啊，下一张，好啊，我迄、那个，我甲你讲，我问你个啦，为什么哈、哦？你迄、那个，你讲，会当迄、那个，运动公园。林洛运动公园本来是农业特定用区啊，哦，你著讲人家是专用运动咧用诶，那你为虾米？你著改变成健康场地，你为什么不把它变更为国际
国际运动产业呢？你为什么要把？因为哈、哦，麟洛运动公园，照道理来讲，伊呀、啊，对运动选手来讲，盖方便有人二高安尼出出入入。好、哦，那你改用你迄个凌云里遐偏僻的所在，啊，交通不方便，啊，你就偏偏啊，把遐人赶走，你要做建迄个运动产业，我就想拢无呢。哎，了上一张，下一张了，下一张啊，上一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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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对，哎，你回答一下。回答啥？我讲你为什么？到底要我回答多一条？你就这条啊，林洛公园你也让它变成那个、啊、那个健康产业啊？那你为什么把林里179户989地号？议员，我拄只跟你回答过。林洛运动公园都市计划外，我认为屏东医疗真重要，未来长照真重要。来，我问你，所以用迄个管政府的土地，医院那个是，迄、那个国军国军迄个龙总医院，我跟你讲啦，龙泉龙总医院，国军815医院，今麦是咧创啥？你敢知影？做老人做迄、那个迄、那个安养中心呢？我以我来讲。以后迄个龙总差不多以后的未来取向来安尼不会。你为什么？为什么你无考虑的省立医院、屏东基督教医院，无考虑的保健跟国人呢？你敢知这两间哪来？我跟你讲，这四间唔知道哪一间要倒嘞，你敢知？一个二万哈，每一间病院甲基层的诊所，拢扮演无同的工作、甲职务、甲角色。我们要的是一个重急诊，我们目前规划设计也是重急诊。来，我跟你讲啦，咱区医院重急诊。来，我问你，屏东到高雄几分钟？对你来讲，20分钟嘛。那对大众高雄才20分钟俩。对你来讲。去长庚嘛，要去长庚，大家拢嘛要去长庚，甚物人要去龙总啊？不啦，你对龙总有意见，我嘛无意见啦，吼啊！但是长庚都无爱来啊，你是要哪办啦、啊？要甲北来吗？我甲你讲啊，屏东离长庚高一嘛无爱来啊。无啊，屏东到长庚有够近的，才20分钟尔。并不是每一个人。大家嘛要去高雄、长庚，甚物人要来你龙总啊？有啊，你若住屏北的，我讲我可以预计吼。你若住伫屏南的。我跟你讲，我可以，我跟你讲，我可以预计哈。我跟你讲，我可以预计、这个龙总以后未来跟那个龙泉的龙总一样，会变成一个安养中心。你保证这样，你也可能对，这是外预言，不立个立个情况嘛呀。不用保证这个啦，你不用买大行就惨，安尼拢无好啦。议员，我甲你建议，良心的建议啦。你像你单独讲迄数字嘛唔对，唔是屏东县政府补助这三间化这1500万。是农委会要要求阮一直甲开发单开到去农委会定情，农委会认为这是当时20年前核定的产业，要互畜牧业来做一个基础，所以呢，我知啦，迄农委会哈补助的啦，啊，不是管政府补助，无啦，你管政府你不监督啊，我来讲，不要紧，去公园啊，土地财团，去学校啊，土地财团，逐项都讲土地财团，啊这。我跟你讲，如果今天屏东市全部所有都是公有地，那你是不把全屏东市人都赶走啊？是要这样子吗？你要跟那个高春选校长一样吗？对。然后被划入了以前的私有地，一直到郭屏东的西单，我看上了这块土地，我就钱丢了几毛钱给你，你就直接就从那个屏东县政府那个地政处，你最清楚。议员，今麦民主时代无可能安尼啦。到即只啊，名就变更贵啊。台湾经过建民路、公有路，所有的土地，台湾经过几十年的民主淬炼，你看到了，只要是县政府的地，你就要收回来。好，请问我激动嘿？台湾是有典章制度，是有法律的啦，是有程序的啦。馆长，那恁到做公有地、住公有地，我跟你讲哦，太平里。你知道那个龙志浩市长，他是不是住官邸？在你们的那个演武场那边后面，我不知道。你知道他把他变更为私有地，现在盖5栋的那个嘞透天厝嘞，商业给商业用。你看，你权力在你们手上，竟然可以把公有地变更为私有地，建地卖给建商。你现在你要把这个。
的林洛公园变更为地方产业私有地。龙市长怎么去变我不知道哈。啊，你讲什么？我问你一下，你说为什么在招商吗？现在招商的结果怎样？什么招商？林洛运动公园啊，你最近在招商啊？现在在公告当中，公告当中有几个人来？我不知道，要到6月30号。你打行都唔知，啊，有几个人来登记嘛？议员来，来你阿表，而且来买来讲，买来投票，唔知。两三个来问。新闻下讲，你们为义大量身定做的，是不是真的有这回事？那是你的认知啊。因为一定来，一定是要盖医院，哦，你高雄平溪也要来，平溪也有来问，然后要好几家医院的哈，就是一定是要盖医院为主。我们的主诉求就是医院跟长照产业，这是最主要的目的，一定要有这样的目的才能来投这个土地，才能来买这个土地。时间到，那个杨议员，你这样，没有，真歹势。你他妈做人身攻击哦！你骂馆长输啦，这不能跟你收的。一个五星级的馆长，你敢骂输啦？那啊，我收得掉。时间到，来，待会休息10分钟。